前面是大连老街，我才知道啊，中原东市在青泥洼桥这边。我今天才知道啊，在这边待了好多年才知道，这条街道看着不长，都是卖小吃的，这边卖海鲜比较多，卖海鲜的比较多。这是什么玩意儿？这是臭豆腐吧，应该是臭豆腐。这边都水果。这是什么玩意儿？大枣。我正好是坐公交车，坐那个车正好路过这边，我才知道。我要不坐公交车，我永远都不知道还有这个地方了。卖海鲜的多啊，扇贝，这也可以烤着吃。前面没有了，没有摆摊的。哎呦，我今天我才知道啊。现在是下午6点，这里面人并不是特别多，很短的一条路。这个应该只有晚上才有。前面走出去了，这个地方离那个火车站不远，前面就是大连站，看见了吧？大连老街，哦，这个地方就叫这个老街夜市，应该是个夜市。我们再进来再走一圈，因为这个大连市内的话，我不是太了解，我基本都在开发区待着。这是第一次来这边，不是第一次，说错了。烧烤，烧烤多一些。大家又该笑话我了，说我没见过世面。这个地方我确实不知道，太，就是说太偏。这里面都是喝着啤酒，吃着烧烤，不错呀、哎。鱿鱼。哦，这边就叫水果捞啊，才知道。这小龙虾，烤鱼，这是鱿鱼。这边炒这玩意儿叫炒焖子，我从来没吃过，不知道什么味道的。前面是一个灌饼摊儿，这家挺火呀，都排着队呀。灌饼王，整了一个这个卷饼。就是说这个老街这个地方一般人都不知道，就好多本地的可能都不太清楚，这地方不好找。我现在是在过一个地下，这地下都是卖衣服的，从这个地下可以走那个大连站去。哦，这下面是一个商场，地下商场。这里边还有这个游乐场，这不是游乐场，叫什么了我忘了，反正都是投币的那些玩意儿。这边这个地下街挺大的呀，我第一次进来。胜利长廊前面就对了，刚才我们走错了。他那个地下挺复杂的呀，有点转懵了。对了，出来了，谢谢大家。